3月21日，沈阳市大东区人民法院执行局的执行法官们来到被执行人位于内蒙古自治区呼伦贝尔市海拉尔区的家中，并将案件的被执行人王金亮传唤到了海拉尔区法院。你先申报一下你现在的财产情况吧，就是收入、车辆、房产，这个股票啊、基金啊这些，包括别人欠你钱的、有欠条的或者有判决的这些情况。这边记录一下，你先一见的时候，我先说收入吧。收入现在没有收入。你跟你爱人都没有工作啊？对。据王金亮说，他和妻子没有固定收入，名下的固定资产只有2台车。现在居住的房子是在2019年从亲戚手中购置的，还没更名过户，不在自己名下。我先跟你说，你现在按照规定，就按照法律规定，按照你这个判决，你欠多少钱？你之前已经还了一个9万了，你这个判的本金是56.1万吧，好像是。然后有一个每年6%的利息，对吧？扣掉你已经还的那个9万块钱，加现在算利息6%的那个利息，再加上法律规定的罚息，到今天一共是69万多。也就是说，在申请人不做任何减免的情况下，你现在得还69万多，而且这个钱数每天都在增加，因为他这个利息是计算到你还清那天为止的。所以说是这个接近70万吧。你看看你有啥方案想法？因为你84年的，你83年的，你媳妇84年的，你俩也不是说老头老太太，也有劳动能力，那个能在海拉尔这边扎根，也说明是有一定的谋生手段。孩子呢7岁，肯定未来不想说因为这个民间这个借贷，或者是因为这个民事案件受多大影响，也不希望因为这个60-70万就把这辈子就断送了。执行法官首先将被执行人需要履行的钱数进行了告知。那么对于这将近70万元的欠款，被执行人是何态度呢？现在是啥呢？就是说彤彤哥，你和王哥俩给我拿多少钱，我心里有数，你也心里有数。就是说现在吧，你说我和小雨俩这种状况，我俩现在要是好的情况下呢，就是说的怎么的都可以，对吧哥？要是说我现在说的那个好的情况下，说的有什么买卖干，有什么做，说的能有进钱道，怎么都可以，对吧？但是说这疫情这几年，就是说平安普惠啊，或者是说这各种贷款呢、啊，还有民间这些事情啊，现在就是说这什么，就是说那些事情吧，我说了像咋回事？就是说现在每天都有打电话，就是说咱那时候种完地了，什么割菜呀、秋收啊，就是说最后一年的，现在都给的，就是说这没事了，我就是有钱了5000、10000的，我就还这些。还有油钱啥都还你，你听我说完，哥，你听我说完啊！就是说，现在你看看这些钱，你就是说能不能减免一些？要能减免一些呢，咱们哥们之间老弟呢，投桶地去做是怎么整？咱把这个事儿就圆过去就得了。被执行人首先提出，希望申请执行人能减免一些费用，但申请执行人并没有答应。咱就务实一点讲，就是第一个，那个，因为我们法院算的是现在还差70万，差70万呢，这里边是有本金是50多万，54万左右。然后呢，这个判决判的那个6%的利息，那个大概有个4-5万，然后剩下都是罚息。罚息这块呢，申请人是可以去做是放弃啊、减免啊，这是人家权利，但是我们没有权利去跟你解。所以是在这个数范围内。如果人家说我一分不让，那人家也是有情款人，对吧？人家跟你让了，那是讲情分，所以这玩意儿就不能强求。所以我要是站在你那个角度呢，首先呢，我的态度我得端正，我得跟人道个歉，对吧？你咱说你借钱用这么长时间了，21年的时候呢，还给人了一个希望，说我22年肯定给你还上，结果也没还上，那首先人家心里不舒服，
让人心里边舒服舒服，这是第一个该做的，对吧？第二个就是拿一个你像你说的你投公益能解决这个事儿的方案来，咱也不说是拿钱儿还是拿什么其他的物啥的，你好歹是个方案，让这个董大哥听了他觉得能落地儿的，对不对？这样的话你这事儿咱说你才能有量才能解决。在执行法官看来，想要协商，第一步就是得拿出确实可行的方案。如果申请执行人能够认同，这事儿才能继续谈下去。就是说，现在我和那个小雨俩这种状况，完了呢，你哥你来了，就是说，就是利息啥的呢，你跟我哥俩就单点得了。就是说，30万一次性能不能解决？能解决，我就一次性给你解决了。将近70万的欠款，对方想用30万就了结，对于这样的方案，申请执行人无法接受。我跟他说了一下这个案子到现在就扣掉你还的9万还有多少，一共刚才说是70嘛，其实里边这边有54是本，有6万块钱是判决书那个6%的利息，剩下11万多全是罚息。我跟老董说了，我说这11万罚息是法律规定对于没还钱人的一种惩罚，也对你的惩罚，包括对你爱人的。我说这11万你看看你能不能让一让，因为毕竟你现在人已经到位了，对吧？你也态度啥的现在才说也还算可以。老董的意思，这11万他可以全不要了，全抹了，剩下就是60，54加6万嘛，60。他说你60你能先把给了，那他就见无咎。但你要说30，哥们儿，我工作给你做了，你要说30、60砍一半，但他刚才明确表示肯定不行，不好使。因为啥呢？你说换钱这个事儿，不是说一天两天了，在他没起诉你的时候，他就跟你要过，你就没给；起诉完了以后，判决生效了，他跟你要，你也没给；到了执行，咱法院给你要，你给了一部分，那剩下你做了分期，完了也没给，就他被忽悠3次了。他对你挺失望的。再一个他也说了，他不是说差你这个10万20万的人，但是他就说这个事儿放在这儿了，你做的不地道，在老百姓话说啊。对于申请执行人来说，当初借对方这100多万，一部分是自己的，一部分是借的，所以这些年他也搭了不少利息进去，事到如今如果只还30万，他连本钱都保不住。就是现在吧，我确实没有那个能力去负担那么多。就是说啥呢，法官你咋的呢，你就跟我哥，因为啥呢，这我这董哥人也非常不错，因为啥，我这小老弟从来说的没有说我这哥怎么地的。为啥要说你们说的给我打电话说的起诉啥的，我说可以，我从来我都没去说的咱们去打这个官司，咋打这个啥，说哥兄弟之间嘛就没必要说得走到那一部分，是不是啊？你说哥你帮我了，完了我还给你俩就是打这个官司怎么地，就是说负担点利息，你让他负担点利息，我就把这个事儿咱们就是说怎么办就把这个整过去得了。你说现在我家我的儿子，就是我母亲60多岁了，身体也不好，儿子在齐齐哈尔上学，你说现在不管亲哥人，完这嘎子你也查了，也是原先都是种地惹下的麻烦，现在在这嘎子也背负着呢。你说孩子以后，就别说他现在是学习不好，你说要学习好点，你就不把孩子耽误了。就是说我都不知道他当兵能不能当了。就是说我是要是怎么当兵够呛。反正你说的是那10万块钱12月15号先还，剩下的是2024年4月份，你能给这个这么准确的时间点，肯定是你已经有一些来钱到了，你才能给这个时间点，要不然你不能说这个2024年4月份这么精确的时间。所以那差哪呢这事儿？那你现在啥都查了，我进不进钱你还不知道吗？差哪了？就是没进钱呗。对于没能履行还款协议的事儿，被执行人称当时的确没能力还，第一笔的9万元都是他东拼西凑来的。其实说咱们就是普实家的农民家的儿子，咱们从来不是那啥，说亲哥来了上这来了就是投点钱和我做种地是为了帮咱们，咱不能让哥赔了。完我说哥你就放心，我咬牙我说把这地种回去，我说我给你往回还钱。你说要是说稍稍有点赖的情况下，我可能
就是说都还回去90万了，完了那个时候实在没招了，那9万块钱是管我弟弟偷工地借的，知道吧？那是管我弟弟借了7万，完我姐又给我添了2万，实在添不上那1万了，知道吧？这是这种过来。你说就是说我舅妈一份给我带一份贷款，我大姐给我带一份贷款，我媳妇自己带一份贷款，平安普惠20万贷款，一个月就还1万块钱，就是全让平安普惠给吃进去了。后期我现在跟我爱人俩这个实在是整不动了，欠平安普惠现在有6万多块钱，不到7万块钱吧，就实在是还不了。在被执行人看来，如果只是这一份欠款，他还能咬咬牙还上。可如今外债实在是太多了，他确实有心无力。现在提出的还30万，已经是他能力范围内的极限了。我能给你讲一下，就是10万块钱罚息，现在是到60。你呢？你老拿30说事，老拿这个心理账，你跟他去谈感情牌，现在不太好使，因为他对你的感情是被你伤了。所以说你这事儿，你现在你人你现在咱也控制了，对不对？你财产咱也都摸完了，车也分完，你也都知道了，你现在牌不好，现在咱打都是在打明牌，你这底牌对他来说没有啥吸引力。那30万你说你给他，刚才他跟我说你今天拿10万，明天拿10万，后天拿10万，拿30，拿了30让他写结案，你可能在那屋没注意，可是差点跟我开桌，不同意。